今天日本央行再次展现英姿，行长直田河南此次几乎是对着麦克风喊话，我们准备好了，而且不止一次。这番关于通胀目标临近、加息不止步的言论，几乎为日本自1995年以来的首次加息周期扫清了最后一滤，市场也心领神会，将12月的加息概率推升至接近90%。不过，这场来自东京的货币政策变奏曲，对位于全球舞台中央的美股而言，目前更像是一首已经预演多次的背景音乐。只要日本央行不突然将慢板换成狂想曲，其对美股的影响更多将是长期而温和的，好比潮汐的缓慢变化，而非突如其来的海啸。市场上的主力资金此刻正紧盯着自家后院的大戏，想看完整版的朋友，请点击主页。